首先立刻来关心台风苏莉正在逼近台湾，虽然已经转为中度台风了，但还是在中台的上线，强度还是很强，而且朝北台湾来势汹汹。我们立刻交给气象权威于川星来带我们深入关心。主播早，观众朋友大家早。的确现在台风雨已经出现了，所谓台风雨现在就是断断续续在下雨，而且看得到太阳，包括台北市都是如此。现在下雨的地方包括桃园，就是新屋乡以北地区都是下这种雨，也表示台风的先期部队已经到达了。当然随着台风越来越接近，雨势来讲越来越明显。首先看现在台风的位置，今天早上8点钟，中心位置在这里，距离宜兰的东南东方还有470公里的海面上，还是以每小时将近23公里的速度向西北西移动。暴风圈维持280公里，它的强度虽然是降为中度台风，但是还是叫中度台风的上限。以目前这个方向跟速度，预计在今天下午的3点到4点之间，这个暴风圈的范围就会够到东半部的陆地上。当然以这个方向这个速度来看的话，这与昨天来讲的话，整个台风有点偏西的趋势，也就是我昨天讲的以275度到280度的方向慢慢接近台湾地区，所以这个台风会碰到陆地，预计在今天晚上的时候，在明天早上8点钟，中心会通过台北市，这是台北市的西北方大约50公里，所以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这段时间，全台湾都在它的暴风圈范围之内。当然这时候风雨会最强，一直要到礼拜六明天下午大概17点的时候，这个台风会在马祖附近登陆，这时候呢当然它的强度会再次的减弱，所以这个台风对台湾来讲话直接有一些影响，时间就在今天晚上。我们用卫星图来看看它整个台风的结构，从卫星图很明显的知道大陆这个是个封面云带，这个封面云带就是影响大陆四川降雨的主要封面，包括在日本地区太平洋高压势力蛮强了，这个就是高压的位置，所以推动这个台风很明显的接近台湾地区。而且台风虽然减弱，它的结构还是很完整，它的边缘你看现在下雨还是最外围的边缘的先期部队，当这个云层接近的时候雨势会更大，时间就在今天下午。我们用另外一张图来看看现在它的结构，我的后面就是台风云，它的先期部队在这里，最边缘的这个云层的话预计在今天中午12点以后慢慢会接近，雨势来讲会越来越清楚。从这张图可以看到的台风中心就在这里，有这张图明显的知道它会接近台湾地区，而且它的雨势最大的就在这个粉红色的部分，一接近的时候不但风大雨也大。所以我们来看今天各地方预报的雨量，以平地来讲雨量最多的就在北部地区，就是桃竹苗这个地方大概600毫米的最高线，但是中部地区也在500，南部地区大概就在300毫米。山区就不一样，山区雨势比较大，我们要看山区最高的雨量是在北部的山区1000毫米最多，但是其实呢就是中部的山区有900，南部的山区也有800毫米。也换言之，这个台风对山区带来的雨量最多是1000毫米，1000毫米就像上次莫拉克台风对南部地区造成的开头的就是1000毫米的雨，1000毫米的雨其实蛮多的。我们来看它整个今天晚上到明天各地方它的演变过程，今天傍晚的时候整个会进入它的暴风圈，风雨最大的地方是包括基隆、大台北地区，还有就是宜兰。其实呢，山区就包括桃竹苗这山区，当然是平地也会下雨，雨势来讲相对的比山区要来得小。预计在今天晚上2点钟左右的话，它的中心会慢慢接触到陆地，大概是在花莲跟宜兰之间慢慢进入到陆地上，所以这个台风会侵袭台湾，而且是会登陆台湾。第二个，在明天清晨的时候，明天礼拜六了，各地方来讲的话有很多户外的活动大概都取消了，影响最大的风雨最大还是基隆、大台北地区跟宜兰地区，因为这个地方首当其冲。其次在山区的话就是桃竹苗，包括中部的山区南投跟嘉义都有影响。但是这时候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在因为这个明天早上这段时间刚好台风就在
台北的西北方，所以要特别注意北部地区还有中部地区满潮的时间是在1点到2点，要防止海水倒灌。当然最后就是晚上的时候，这个台风会进入到大陆地区，它的强度会减弱，各地方的风雨才会慢慢的减弱。所以这个台风直接对台湾有影响，影响最深的时段就在今天晚上大概20点以后到明天上午，影响最多的也就是宜兰地区还有西半部地区，包括嘉义以北地区都受到它的影响。所以现在就要做好各项的防台准备。以上是台风的最新动态，现在把镜头交换给主播。